人多的地方回头，每一次你一回头，人家都会发抖，因为你长得实在是太丑太丑，只要是人见你都会呕。你一回头吓死田间耕地的两头牛，你二回头吓塌了一栋七层的高楼，你三回头赖皮的蛤蟆也变得好温柔，你四回头鬼也发愁，你五回头过后滚滚长江水倒流，山洪爆发淹没起大洲，你六回头过后男人单身有理由，娶一座老婆不如去叫狗，你第七次回头惊动了整个宇宙，就连火星也要来撞地球。